多时画面记录台中国际会展中心外，这只20公尺高的巨型母螟，从白白胖胖慢慢消风，最后变成扁扁一片，躺在车道上。大家不要担心，母螟不是出意外，而是从15号开始暂时休年假，预计24号再度重启亮相。气象预报春节期间，部分天数阵风达7级以上，加上会展中心的外墙是大面积的连续帷幕墙设计。当强劲季风吹拂时，容易产生风场效应。台中市经发局解释，会展中心外墙是大面积连续帷幕设计，加上东北季风增强，容易产生俗称大楼风的情形。建筑物周边瞬间阵风强度可能高于一般的空地。为了避免拉扯造成损坏，采取了预防性措施，先让它消风放假。这只母螟因为特殊的站位，面对玻璃帷幕，圆滚滚的身形，室内室外都能拍，就吸引大批粉丝抢拍。市府也提醒，春节期间别扑空了。而台中可不止这一只母螟，市民广场有21公尺高的坐姿鲁鲁米，中台湾灯会也打造极光下的母螟谷。虽然这一只暂时泄气，但整个城市的疗愈指数依旧满满，陪大家一起迎接新年。TVBS 新闻陈维廖凡一台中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